大家好，我是黎叔。今天我要拍的是 YouTube 新手教学第4课。然后呢，今天呢，我要教大家一个东西，是下载音乐还有音效，而且是 YouTube 上的一些本身的音效跟音乐，你可以免费使用，然后是合法的。首先，先按自定频道，先来到你的频道，然后按自定频道，然后呢，再按那个影片管理员。然后进到了影片管理员之后呢，如果你是这样的界面的话，我可以建议你按这个传统版创作者工作室，点下去，然后呢按略过，然后来到这个界面之后呢，你再按创作工具室，然后这边会有免费的音乐还有音效，然后呢它是免费的。然后都是可以合法使用的，你可以看自己想要的类型、情境、乐器、播放时间、注明住处。如果是必须注明住处的话，你就要必须注明；如果不需注明住处的话，就没关系。然后可以搜寻一下音乐，然后呢，你到时候可以按下载下来，然后它就自行下载好，然后再看音效。然后呢，这些都可以下载。然后呢，假如我要点一些，武器音效，然后你如果喜欢就把它下载下来，它会下载在你的电脑里，所以呢，你就可以自己去听一下。然后按这个播放键是可以听的。然后呢，现在呢，我要再给大家看一个网站。然后这是它的一些使用的一些说明嘛，然后我会把网址放在下方，然后大家可以点下去，如果想了解更多可以点下去看。好，我们今天的教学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集再见，拜拜。